本节目由90玩具 Portal Store 赞助播出。有玩 PTCGL 的线民可以到 Portal Store 购买序号，输入代码 Skyline 可以享 5% 折扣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天线。今天带来是新卡情报六分钟，其实就是宝可全的新卡版本，用简短的几分钟来细说新卡能投哪些。来了来了，以龙属性为首的蛋刺，这次作为强化扩充包登场，跟剑盾龙属性登场的时期差不多，也就是今天要来介绍的新卡情报乐园腾龙。那么在进入正题之前，还没订的帮忙订阅一下吧。会员就是开启了，若想提前知道大量发生的卡片，可以加入来观看会员限定文章。一阿罗达液氮树 EX HP 300龙属性一阶进化宝可梦钛金，只要这只宝可梦在备战区不会受到招式的伤害。第一招一草一水打150，从自己的手牌选择任意数量的基本能量卡，以任意方式赋予自己的宝可梦身上。第二招一草一水一豆可以使用，只一只硬币落为正面，将对手战斗场的基础宝可梦昏厥；落为反面，则选择对手备战区的一只基础宝可梦将其昏厥。一阶进化的他 HP 相当高，来到300，加上无弱点来说，较不怕被一拳昏厥，可专门构筑阿罗拉液氮树 EX， 或是放张在雷吉多拉戈 B Star 中玩玩。第一招从手牌填能给场上的宝可梦，搭配雷吉多拉戈 B Star 跟超级能量回收，可瞬间养出第二只打手。第二招虽然有着随机性的问题，但想想为了开零巨大空洞，会放些基础的太极 EX， 这阿罗拉液氮树 EX 直接昏厥就有发挥的空间。蛋蛋则是出了张新功能内觉醒的招式，直接从牌库将其进化，跳出阿罗拉液氮树 EX 来扛。而进化链上有着操作性吃两无的精神强念，打喷火 EX 身上两颗能量的伤害有180，加上阿罗拉液氮树的第一招150，刚好330，也有着吃超能量的强力风暴。如果牌主有投入夜光能量或古卷能量，可选用。二拉蒂亚斯 EX HP 210，操作性基础宝可梦，特性只要这只宝可梦在场上，将自己的所有基础宝可梦撤退所需能量全部消除，招式两超一无打200，在下个自己的回合。这只宝可梦无法使用招式，特性是消除场上基础宝可梦撤退所需能量。定位上偏辅助的宝可梦，如果未来挡到卡比兽退标，控制牌型以灾祸荒野或重力治愈为主的话，这张或许会成为救世主的存在。这个特性名称是 Skyline， 也就是 Skyline 的意思，不知道它会翻译成天线还是天际线。三拉蒂欧斯 HP 120，超属性基础宝可梦，第一招一超一无可以使用，对对手一只宝可梦造成50点伤害。第二招两超一无打110，简单可狙击备战的宝可梦。可梦，如果伤害差那50，且有投入天然鸟的话，可选用。四蒂亚卢卡 ，HP 130，龙属性基础宝可梦，第一招一物可以使用，从自己的牌库任意选择两张卡，重启剩余牌库，将所选的卡以任意方式排列，放回牌库最上方。第二招一超一刚一无打160，招式型暗马迷的解读，实用性上可能没有那么及时，不过是现开赛强者屋。五七系青鸟。HP 120龙属性一阶进化宝可梦，第一招一水可以使用，从自己牌库选择最多两张基本能量卡，以任意方式赋予自己的宝可梦身上，并且重启牌库。第二招一水一刚打100点，只一次硬币落为正面，在下个对手的回合，这只宝可梦不会受到招式的伤害。能力普通，但可从牌库填能。现开赛不错外，也可用赛级及时进化来填能。六破空焰，古代标记的 HP 130火属性基础宝可梦，第一招一火打30，第二招两火一无打基本100点，若对手剩余奖赏卡的张数为4张以下，则增加70点伤害。本专为龙属性及火属性的他，也收录在这次的乐园腾龙。第二招则是像沙铁皮 EX 一样，需对手奖赏卡4张以下时，让伤害提升到170，伤害量中规中矩。不过第一招一火打30还不错，可用烈马跟回鸟来增伤，且有古代标记的加持，可用奥林博士的气魄填能，说不定能跟破空焰 EX 构成一副牌。七药圈鹅。HP 70高属性基础宝可梦，第一招一无可以使用，将自己的一张手牌丢弃，然后从自己的牌库抽出两张卡。第二招一无打20，丢一抽二的招式，现开赛必备。八头之猴。HP 110豆属性基础宝可梦，招式一豆一无可以使用，造成自己的场上基础宝可梦的数量乘以20点伤害，一般情况伤害最高为120，搭灵芝大空洞的话，伤害则可来到180，有动能量的灵芝大空洞可考虑。九龙之秘药物品卡，自己的战斗场的龙宝可梦恢复60 HP， 无情恢复龙属性 HP 60，不管是要给 HP 高达300的阿罗拉液氮树 EX， 或是给徐翠林美龙 Vista 的超强减伤，甚至给雷吉多拉哥 Vista 来学习徐翠林美龙 Vista 都行，无痛恢复60，乱抢一把。十黑暗球物品卡，查看自己牌库下方7张卡，选择其中一张宝可梦卡，再给对手看过后加入手牌，将剩余的卡放回牌库并重启牌库最下方的超级球。除了觉得超级球不够用，可以再加入黑暗球以外，可投入像是奇术或金属怪这类能确定牌库最下方资源的牌型。只要记好刚刚看到最下方的内容，就可考虑先黑暗球，还是先选择巢穴球洗牌库。十一杜洛。
支援者常可在自己牌库上方记张卡，选择其中的宝可梦与训练家卡各一张，在跟对手看过后，加入手牌，将顺眼的卡放回牌库并重启。蓝莓联盟龙属性的四天王，看似能力普普，但实质上好像还蛮有料的。如果派发需要神奇糖果跟神灵封印石才能抓宝可梦进化二阶的话，部落虽然没有猪背准确，但如果够足放的够纯，是个想凑齐神奇糖果跟二阶进化的不错选择。训练家卡方面，除了支援者跟物品卡外，甚至可以拿精灵场卡，是除了阿克罗马的执着外，少数能抓出精灵场的卡片。12刘奇亚的表演。支援者选择一只对手备战区的基础宝可梦与战斗宝可梦互换，然后将新上场的宝可梦混乱基础版本的老大的指令，且多了一个混乱的效果，蛮像是为了阿罗拉耶诞树 EX 一起登场的支援者，其代表宝可梦为77青鸟，作为龙属性的扩充包有十足的理由收入。基础宝可梦来说，可抓诺英哥 EX 或极致机 EX 这类通用的两张加三卡绿牌宝可梦，也可投入一到两张再控制牌型，万一无法及时退出挡道，也有混乱的特殊状态来多二分之一几率扛住，甚至心惊奇迹的摇篮百合，这种依对方特殊状态而增加伤害也行。13富有能量。Aspect 特殊能量，只要这张卡赋予宝可梦身上时，视为一个无能量。从手牌将这张卡赋予宝可梦身上时，从自己牌库抽出四张卡，这是个抽出能量的超强化版本，可投入能量需求为无，且无特殊天能及绿牌的牌型，或搭配恶鬼凤水晶面具 EX 将能量洗回牌库，抽到时候就能再次使用。这单作为强化扩充包，看上去也是个为先开赛设计的单次，希望能有特点卡片或活动来吸引大家玩这个赛剧。好的，今天的介绍你有觉得漏掉什么吗？你是否有看中的卡片或想法呢？都欢迎留言与大家讨论。喜欢我们的话，可以帮我按赞拜托。喜欢我也记得订阅支持。影片结束，拜。